11月2号，由姚笛、乔振宇等明星领衔主演的电视剧《漫漫青罗》首度曝光了定妆海报。精致典雅、不失气派的华服配饰，加上清新的配色，也是很搭配。随着定妆海报的曝光，《漫漫青罗》第一批演员阵容首度揭开神秘面纱。姚笛饰演的李青罗，娇俏调皮，眼神皎洁；乔振宇饰演的皇子刘斐，神思悠远，潇洒帅气；朱佳琪饰演的刘玉，玩世不恭，阳光开朗；郑雅文的仪态万千，朱赞锦的帅气英武，康宁的娴熟优美，王一宁的腼腆持家，张彤的不怒自威，孙嘉玲的风流倜傥，肖恩博的男儿气概，都让网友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让姥姥更加期待这部精心制作的古装纯爱大戏。而且姥姥还看出，青罗、青雷、青飞虽然是同为姐妹，但青罗相府不受宠爱，服装造型上色调淡青，更加体现人物性格，真是很用心的说。而看到了自家爱豆的美照后，粉丝们不淡定了，俊逸清朗，紫梨真封成四少爷，服化太好了，气质太赞了。芒格拉新闻，期待官微爆出更多剧照报道。